friend. Feel the weight of the world again. Gravity against my skin. Sinking in. Fell too hard. Don't know how I missed the mark. Can we go back to the start before it all came apart? Oh.哎、欸，力宝的，还记得哦，这是你对我说的第一句话，那也是我第一次看到了美丽的你。还记得那间，六点半就关门的咖啡店，你站在店门口等着我，说没有关系。也还记得那个风大到不行，我们的第一次海边的约会，心想哇，老天爷真的很替你在考验我。谢谢你当初为了能和我认识，花了这么多的心思。要去找出你们幸福的那一段戒指。因为你的用心和我们间许多巧合的缘分，让我能在这美好的年纪遇到了一个这么好的你。在这个你向往的沙滩婚礼上，我们就要成为一家人了。谢谢你一路对我的宠爱和包容。自己最爱也最爱自己的人结婚真的很幸运，我们要一起好好守护这份爱，一起面对接下来人生中的酸甜苦辣，未来就请你多多照顾了，有你真好，我爱你。永祥好，宇安宇城是我们罗家的掌上明珠了，那一直我们都很呵护着他，接下来就要交给你哈。很高兴说你要步入人生另一个阶段。那的下半辈子托付给我，那我必定尽我的全力，不辜负你们的期望期待。好好的照顾好，呵护好宇城。你们不要太担心，我会好好跟他一起生活。讲完了。
wish a fantasy.